冰箱开开关关，想好好整理却没有头绪，该怎么办？吃不完很多东西，我都买萝卜啦、菜心啦那些类，比较不会坏的。婆婆妈妈烦恼年菜吃不完，冰箱也不知不觉越塞越满。一般冷冻层温度大约在-18到-20度，冷藏则是1到7度，但不同层板之间温度也有落差。如果你家的冰箱也像这样子，不管什么食物哪里有空间就往哪里摆，可能会让冷藏或冷冻的效果大打折扣。塞满的话，你的东西坏得快。专家强调，整理冰箱可以分成4个部分：最低温的保鲜隔层适合生鲜蔬果，层板内部较低温，摆放熟食可减少细菌滋生。马上要吃的食物最好加上保鲜盒，放在层板外侧。门架由于冷热起伏大，放调味品或酱料较不容易受到温差影响。永远记得冰箱只装7分满，因为它的循环才会好。熟的放上面，生的放下面，因为万一它有滴水的话，不会滴到这个熟食。别把冰箱当成百宝箱，才不会让保鲜效果打折扣，还增加交叉污染风险。大爱新闻蔡依林简元集台北报道。国际